干嘛这么看着我？要吵架吗？回家吵去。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你疯了吧你！ 怎么可能啊？怎么会是这样？是不是哪儿出错了？错了，有可能出错吗？方晴，你真够可以的哈！一顶绿帽子，统统给我戴到脚。建平，豆豆是我们的孩子，怎么可能会不是啊？是，我还想问你啊，怎么可能会不是呢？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？建平，我没有骗过你。别动我！你告诉我那个男人是谁？ 建平，我除了你之外，没有其他的男人，请你相信我好吗？我想相信你，我怎么相信你？行啊，你不说是吗？那好，我告诉你，我一定有办法找出这个男人到底是谁。哎，你们都挤在这干什么呀？我跟你回家说。我的家早就名存实亡，你太让我失望。 好了，事结束了，事结束了。王姐，王姐，你没事吧？ 亲子鉴定了呢，他什么意思啊？天妮，我先回家了。汪姐，干嘛去啊？汪姐，您这去哪儿啊？哎，慢点啊！啊！行了，回去歇歇吧。 都累了一整天了，我想等建平来了再走。建平来干什么呀？这汪晴和别的男人的孩子，跟建平有什么关系？小点声，别让孩子听见。不是，这亲子鉴定都出来了，还能假呀？啊！现在医院的医生护士都知道了，我们在这儿还不够丢人现眼的呢。要我说呀，咱们走得了。 也不能让豆豆一个人待在病房里呀。人家把你当傻子，你还替人家心疼。我告诉你啊，豆豆从你往后，跟我们尹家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豆豆跟咱们生活了那么多年，你还真的想不认就不认的。爸妈，不用，你可别叫我，我们受不起。啊，对了，我问你。 你把我们尹家当什么了？你说你明明怀了别人的孩子，却让我们尹家白白养了这么多年，你什么意思呀？妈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，请你们一定要相信我，豆豆千真万确都是尹家的孙女，这孩子是你们眼看着我怀胎十月生下来的呀。怀胎十月，你不是早产吗？早产也是建平的孩子呀。爸，你是相信我的，对不对？ 我是想相信你，可这鉴定，它不会是假的吧？我不知道到底是哪里出了错，但是我汪晴可以对天发誓，豆豆绝对是我跟建平的骨肉，请你们一定要相信我。要不然这样，你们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把事情查清楚，好吗？你去查吧。对了，人家亲妈都来了，你还舍不得走啊？走。 别看了，你还嫌我们看的少啊？走走走走走。
跟妈妈回家。 出去吃饭吧。你可真行啊！啊，我们养了5年的孙女，我们自己当成心肝宝贝一样的孙女，原来发现竟然是别人的孩子。你可倒好，跟没事人似的，还吃得下去饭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反正我吃不下去饭，你去吃。 喝了。王强怎么说的？他能怎么说呀？说什么还有什么意义呀？他跟我和你妈发过誓，说他是清白的。说什么都没用了，你甭管了。不管怎么行啊，亲朋好友要是问起来怎么说啊？ 再说豆豆剩下来就是我闵家的孩子，以后怎么跟他解释呢？你还烦了？我能不烦吗？谁碰上这种事谁不烦呀？哼，现在到这种地步了，你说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 只怪我自己，是我对不起您跟妈，让你们白白跟着受罪。你还知道啊你啊？我问你，你到底怎么办？行了，妈，你让我一个人歇一会儿。你糊涂啊你啊？你是不是想往后拖呀？我告诉你啊。 这个女人，你不能再跟她过下去了。你不离婚，就没一天好日子过。不信你就走着瞧。儿子，你说说，天底下哪有当妈的不盼儿子好啊？我怎么说，我也是迫不得已的心疼你呀。这个女人，你打死也不能要啊。 你说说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他居然你说骗了我们一大家子这么多年，哎，怎么回事？你不是不想听我的话吧？ 你既然不想听我的话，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吧。我都这么大年纪了，我还能再活几年呢？行了，让儿子自己解决吧。他也不是小孩子了。哎，哥，你别回去吵架啊！干嘛去？我还没问你呢，你可老尹家的人啊，你这胳膊肘可别往外拐。我没拐。 对了，我还想问你呢，汪晴的事儿，你要一五一十的跟我说清楚。喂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难受，不如来我家吧。
我们聊一聊，或许你会好一点。有事吗？没事，我挂了。贝贝都告诉我了，汪晴怎么可以这么做啊？怀了别人的孩子还嫁给你？哎，你说豆豆会不会是周凯文的孩子啊？我的事你别管。真的是气疯了。什么？原来汪晴是为了忘记那个姓周的才和我们家建平结的婚呀？不是，是建平哥主动追的汪晴，他们俩才结婚的。那有什么差别呀？总之我们家建平成了别的男人的替代品了。怎么说话呢？那你让我怎么说呀？我们家建平好不容易娶了老婆，那老婆心里还想着别的男人，生个孩子吧还是别人的。建平这辈子都让这个汪晴给毁了。贝贝，你明明知道汪晴有一段不能忘记的过去，那你干嘛还撮合他跟建明在一起啊？什么叫不能忘记啊？谁还没谈过恋爱啊？你是不知道，当初建平哥暗恋汪晴都很久了，汪晴也喜欢他，就算我不撮合，他们俩也会在一起。而且我当时真不想管他，是建平哥每天死皮赖脸的求我，我才顺便说几句好话。我想起来了，当初他们结婚的时候，他可是成天的数落着建平。他嘴上说是为他好，让他继父，其实啊，他明明是看不上建平，他爱的不是我们儿子。这点我保证，汪琴是绝对爱建平哥的。那豆豆你怎么解释啊？豆豆我还真不知道。不过汪琴说过，他当初跟周凯文在一起的时候是纯粹的感情，没有男女关系。哪有什么纯粹的感情啊？啊，我看汪晴连你一块骗了，那豆豆怎么回事啊？他不也是没告诉你吗？